诵经准备，请大家端身正义，自我反观检视，身正衣正心正，弟子等以至诚之心恭请弥勒祖师及诸佛菩萨加灵护佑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披飞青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认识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易骂念无声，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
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慈念一遍神通大，慈念两遍得超生，慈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披飞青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认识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易骂念无声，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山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慈念一遍神通大，慈念两遍得超生，慈念三遍神鬼怕，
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披飞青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认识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易骂念无声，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慈念一遍神通大，慈念两遍得超生，慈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
诵经礼毕回乡，愿以此诵经功德，回乡所有祈福卡上的有缘众生，祈求弥勒祖师及诸佛菩萨慈悲护佑，使其身体健康，平安顺利，无灾无殃，事事吉祥。十鞠躬，一鞠躬，起，再鞠躬，起，三鞠躬，起，四鞠躬，起，五鞠躬，起，六鞠躬，起，七鞠躬，起，八鞠躬，起，九鞠躬，起，十鞠躬，起。感恩各位参与诵经的真经菩萨们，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平安吉祥，大家功德无量。